假如让你选一个奥特曼做你的师傅，你会选择谁呢？一号奥特之王选他的，在评论区扣一。小朋友，你们选我吧，我不仅长得帅，而且还是光之国的老大，只要我发话，他们全都得听我的，以后谁欺负你，我都能让我小弟来帮你，以后有我罩着你，你什么都不用怕。如果让我做你的哥哥，我就让赛罗帮你写作业，把托雷西亚的奶茶给你喝，只要你给我点赞并且评论区扣六六，我就能守护你了。二号格力乔奥特曼选他的，评论区扣乔乔最美。选我吧，如果选我做你姐姐，我就天天唱歌给你听。长相思过人下，放下一生牵挂，望着寒月如牙，孤身走马，生死无话。怎么样小朋友，你们觉得我唱的好听吗？觉得好听的就选我吧。三号托雷基亚选他的，评论区扣优雅。小朋友，你们选我吧，很多人说我唱歌比格力乔唱的好听，不信我就唱给你们听。踩着天边云霞，我告别托雷基亚，浊酒一杯倾洒我心中的贝利亚，望着因为萌芽，我叛逆盖亚戴纳，宣纸一笔尘化我永远的光底下。四号贝利亚选他的，评论区扣八八八。小朋友选我吧，我是宇宙最强反派贝老黑，虽然我长得有点黑，但是我有很多怪兽小弟，如果选择我做你哥哥，我就能让所有怪兽都听你的，让所有怪兽做你小弟，只要你给我点赞，我就天天陪着你。五号赛罗奥特曼选他的，评论区扣六六六。小朋友，你们不要选贝老黑，选我吧，我不仅长得帅人人爱，而且我还是新生代奥特曼老大，新生代全都是我小弟，只要你认我做哥哥，我就帮你教训贝利亚，只要你给我点赞，我就让我小弟天天陪你玩。六号迪迦奥特曼选他的，评论区扣八八八。小朋友们选我吧，我是最受欢迎的奥特曼，很多人说我比赛罗厉害，认为我比赛罗厉害的，评论区扣迪迦最厉害，让我看一看支持我的人有多少，只要心中有光，我就一直在，我是迪迦奥特曼，只要你给我点赞，我就变成光，一直守护着你。